早上的8:36，今天呢10月27号，星期五，外面的天气啊有点走向阴天啊，希望变成晴天啊。那个现在秋天来了，马上就即将进入到冬天，11月、12月份啊，这个月底快到了，希望大家在本周前赚点钱。各位，我再教你一次我们今天的 AB。今天所预测的号码所预测的号码跟各位报告一下。今天的539十月份中6次，没中2次，全车2中1，2534，全车的2中1，2534。今天呢 B 组还是踩住，可签可不签，我们主要是算全车2中1。下面那组牌2347乘0.1才240块本钱，34第1条，25第2条，25第2条，1638第3条，1638，2032第4条，2032第4条，这是我们今天台湾539的号码。那我们来第二看看我们那个签的本钱，第一组 AB 本钱AB 两组的本钱 ，A 组全车2中1，本钱本身就是600。那我们用凹的，这是第三次凹，每凹一次要加150，第三次就是450，你才可以把本钱赢回来。所以我们现在已经输掉450的本钱，然后加上600，就等于是1050块。这是第三次凹的，1050块，那么600呢加450块啊，凹153次就是等于是今天的本钱你要用到1050块去赚2000，因为这是第二次，我们用凹的，你本钱才不会输掉。你不用凹的，你就要，也许你4次凹一次也可以，但是你没有赚钱呢，对不对？谁知道哪一次中啊？但是我们现在是用凹的，我们现在已经中了六次，六次你乘以0.1就是中12000，乘以1就是中120000，很简单，赌大赔大，赌小赔小。我们每天都会教你签多少钱，也每天会教你号码是 AB 两组牌，这样签就可以了这个千万记住这个你照我的方式签，到了月底一个月结算一次，你最少都赚1-2万块钱，没有赚1-2万块钱我赔你1倍，好不好？ OK。